AI 晶片大厂辉达日一公布去年第4季的财报，营收有到221亿美金，比前一档大增加265%，带动股价搁再抢关，盘后的交易嘛增加10%。辉达的执行长黄仁勋表示，全球的产业甲各国的需求真大 ，AI 发展已经到上紧绷。辉达公布第4季营收是221亿美金，超过预测的206.2亿美金，而且这季销售额是240亿美金。外界预测本季净利润会达到122.9亿美金，也就是每一股4.93美金，比起去年同期14.1亿美金，等于是每一股57美分，增加769%。在财报发布了后，辉达市场的股价出现真强的惊势，盘后交易也是大幅度起10%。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对财报发布的新闻稿指出，全球产业甲各国的需求拢真大 ，AI 已经挖进紧绷。专业的财经媒体英国金融时报的专栏嘛指出，一寡评论员把这份财报当作是对 AI 的公道。根据了解，辉达的超级晶片 H100 AI 的售价挖近4万美金，不过贡献营收上界济是资料中心部门，过去一年成长挖近5倍。虽然交出超过预测真赞的成绩，辉达公司嘛讲，公司开始面临一寡挑战，亲像供应链受到限制等。中国市场较早占辉达营收的1/4，即卖为了配合美国政府对中国高科技出口的限制，只好降低销去大陆的产品性能。辉达财务长克瑞斯伊就讲，若做毋是配合出口的新规定，安尼财测应该会更较悬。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。